如果大家記得咧，其實上一集咧就有3個女仔咧，平時有跟我去學做運動嘅。咁今日我就會同佢哋一齊同大家做呢一套嘅站立式練腹肌啦。OK， 開始嘅時候將我哋嘅右手放喺我哋嘅頭後邊啦，跟住咧我哋嘅左手慢慢拉過去我哋嘅左邊，然後去我哋嘅左腳掂一下我哋嘅膝頭哥，再去我哋嘅右腳，係啦。咁係每一次咧，我哋將我哋嘅上身向下嘅時候咧，收緊我哋嘅腹部向內，呼氣，吸氣嘅時候拉翻上嚟。所以每一個動作都係向下嘅時候呼，向上嘅時候吸。OK， 咁我哋正式開始啦喎！我哋右手跟住我哋左邊1、2，收腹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落去嘅時候呼氣，9，中間右邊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跟住到我哋嘅左手啦，放喺我哋頭後邊，然後我哋嘅右手向右邊，我哋右邊膝頭哥去到左邊，開始咯喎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仲有一半，11、12，收腹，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OK， 非常好。跟住到第二個動作嚟啦，開始1、2、3、4、5，喐埋我哋嘅下盤，6、7、8、9、10，收緊腹部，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OK。咁呢個你會微微感覺到你嘅腹部咧係 work out 緊嘅，跟住到第3個動作，將我哋嘅雙手擺喺頭後邊，咁我哋嘅腳咧慢慢上去掂我哋嘅手踭，然後唔掂地下，畫一個半圓去我哋另外一隻腳落翻嚟，係啦，跟住一樣咁樣為之一下，開始咯喎，1、2，慢慢做，3、4、5、6、7、8，保持平衡，9、10，做得好好啊！繼續11、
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，繼續21、22，慢慢做23、24、25、26，拉高多啲27、28、29、30，最後10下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，哇 ，OK， 做得好好。跟住咧，我哋繼續嚟咯。我哋咧首先將我哋嘅右腳做重心腳 ，OK， 好。跟住我哋手可以叉腰落去嘅時候，掂我哋嘅膝頭哥，然後打開向外。咁我開始1、2，係啦，3，做得好好啊，繼續4、5，收腹，6，落去嘅時候呼氣，上嚟嘅時候吸氣，8、9、10、11、12，用多啲腹部嘅力量拉我哋手落去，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，very good， 好，跟住去到另外一隻腳啦，就係咁啦，開始咯喎，1，另外一隻手叉腰，2、3、4，做得好啊，繼續，唔好放棄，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，好，跟住去到下一個動作咯喎，將我哋嘅手好似頭先咁向左向右，但係今次我哋加埋我哋隻腳啦，雙手去到我哋左邊先，開始1、2、3、4、5，轉多啲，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，用多啲力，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，注意呼吸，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，轉多啲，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、50，呢度喎，1、2，今次去到我手咯喎，3、4，轉多啲，5、6、7，拉高啲隻腳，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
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，開始咯喎，1、2、3，收緊個腹部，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所以我哋隻腳應該可以舉高啲嘅喎，14、15、16、17，起碼去到心口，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，拉翻落嚟。OK， 跟住我哋又去到下一個動作啦。好，將我哋嘅腳慢慢拉向外嘅，好似上 side kick 咁樣拉上嚟，去我哋嘅左邊。如果你覺得順手咧，可以咧出埋個手嘅。2，係啦。3，將我哋嘅側腹收起。4、5，捲起腳。6，手向前多啲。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，同手同腳。19、20 ，OK， 去到另外一邊咯喎，大家唞順條氣先，係啦，將我哋嘅左腳拉過去我哋嘅右邊，我哋可以順便咧出埋手嘅，慢慢一隻手，但係記住咧，我哋向前嘅時候，你會感覺到好似縮起身咁樣，隻腳拉高多啲，開始，1、2、3，收緊個腹部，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做得好好，加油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，OK， 跟住咧，我哋咧轉一轉我哋條腰咯喎，將我哋嘅雙手拉起，然後我哋條腰向我哋嘅左邊、右邊、左邊、右邊咁樣嘅，咁我哋 keep 住做就得噶啦，聽住我嘅節奏咯喎，好，開始咯喎，我哋去我哋嘅左邊先，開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，OK， 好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下一個動作，將我哋手左手伸直向上嘅，然後我哋將我哋嘅右腳拉起，係啦，咁我哋一下一下落去，咁今次我哋淨係做咗一隻腳先嘅，咁每一次我哋可以落翻嚟唞一唞先，咁我哋可以拎翻個平衡，開始咯喎，1，多啲側邊嘅，2、3，好似劈落去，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，做多10下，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
26、27、28、29、30。OK， 到另外一邊啦，拎起我哋嘅右手，好，去我哋嘅左邊，將我哋左腳拉起，開始1、2、3、4，轉多啲，5、6，收腹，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，最後10下啫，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。OK， 跟住咧，我哋下一個動作，將我哋嘅雙手擺喺頭後邊，係啦，跟住我哋向外，淨係做呢個。咁你向外嘅時候，你會感覺到你嘅左邊嘅側腹咧係用緊力嘅，咁就啱啦。我哋做我哋左邊先嚇，開始1，掂到手踭嘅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，加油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OK， 去到另外一邊咯，將我哋嘅右腳拉起，掂我哋嘅手踭，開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OK， 拉翻落嚟咯，跟住咧去到最後一個動作啦。咁我哋咧將我哋嘅手啦，再一次向前嘅，然後我哋同手同腳去掂我哋嘅腳趾公，拉翻嚟，掂我哋腳趾公，拉翻嚟，都係一樣，將我哋嘅腹部向內收。開始咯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哦，OK， 到另外一隻腳，將我哋右手伸起，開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首先將我哋雙手伸直向上，然後前後手，右手向前，左手向後，呢個係一個 warm up 嚟嘅。咁我哋開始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到另外一隻手，左手向前，右手向後，1、2、3、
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OK， 將我哋嘅雙手慢慢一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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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，然後夾實我哋嘅背脊，再拉翻上去，咁樣為之一下。開始啦喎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，我知好攰，繼續。12、13、14，慢慢落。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OK， 跟住將我哋嘅雙手伸直，然後向下、向上、向下、向上，好似扭我哋嘅手嘅毛巾咁樣嘅。開始啦喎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OK， 跟住將我哋嘅雙手慢慢一個手落嚟，到另外一隻手落嚟，係啦，咁樣打開佢，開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收緊我哋手部嘅肌肉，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。OK，keep 住我哋嘅雙手向上嘅，慢慢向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，繼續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，將我哋嘅雙手向前打開合埋，打開合埋就係咁啦。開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，最後10下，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、50，推手推去右邊、左邊、右邊、左邊咁，用少力下。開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
9、10，用力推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，將我嘅雙手拍埋佢，左右移，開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OK， 將我嘅雙手向上，1、2、3、4，落返嚟。OK， 咁樣為之下，1、2、3、4，落嚟，1、2、3、4，落嚟，1、2、3、4，落返嚟，1、2、3、4，落返嚟，1、2、3、4，我知好攰，繼續，1、2、3、4，繼續，1、2、3、4，夾實，1、2、3、4，打開雙手，我哋咧將我哋嘅雙手好似咧炒緊嘢咁樣嘅，我哋雙手向下，係啦，開始咯喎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打開手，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，哇好攰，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、50，哇 OK， 跟住將我嘅雙手向後伸直，然後慢慢向內，係啦，呢個係左手疊我哋右手，然後右手疊我哋左手咁樣嘅，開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，繼續堅持，將我哋嘅雙手向上，係啦，慢慢向上 ，OK， 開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，係啦，跟住將我哋雙手伸開喺我哋頭後邊，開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OK， 將我哋嘅雙手拍埋喺後面，然後慢慢舉起，
舉起，舉起，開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、50，哇！真係唔可以睇少一啲冇重量嘅手臂訓練啊、手臂操啦，因為其實你會而家感覺到你成個上身，無論係手臂啊、背脊啊、褲乳啊或者心口咧，都係好攰同埋出晒汗。咁所以大家咧堅持去做啦。如果你冇時間啊，即係可能有啲人有媽媽手啊，或者你做唔到一啲比較難嘅動作，我非常之強烈地建議你做呢一套手臂操。咁保證咧你隻手咧喺夏天咧睇落都係好緊緻啦，而且咧都係唔會有咁多嘅拜拜肉啦。咁同埋咧就可以 firm 我哋嘅手臂嘅線條。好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喎！如果中意我嘅影片，可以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咁我就會拍多啲影片俾大家睇啦。拜拜。